是我们这样已经好像十几天没有拍摄了。我们最近因为下雨又很冷，我们跑步跟脚上都不太能拍。再这样下去不是办法，我们频道已经快要停更了，该怎么办啊？那你对什么有兴趣啊？你跟我讲。我就在想说，如果有没有可能是我们拍一个，我们或许跟我们的粉丝做一些线上的游戏实况，或许是我跟他们去参与一些可能是跑步脚踏车的线上游戏，然后我们去做一些对抗，然后来做一个数据的比较。你觉得这样会有人想看吗？可以做啊，那我来查查看。我们上次在频道啊，跟大家介绍了四种跑步机上的训练方式。那透过不同的训练方式啊，可以得到四种有效的不同的刺激。那大家都蛮喜欢这支影片的。但最近啊，我在 IG 开始收到一些留言啊，有在提到说，训练是一个很好的运动生活模式，没错。但常常会提不起劲啊，不想出去运动，理由是千百种。像是啊，在台湾的冬天，常常就是一个月可能就是在下着绵绵细雨，或者是天气非常寒冷，然后你根本提不起劲出去运动。那到了台湾的夏天，更可能会到每天都有烈日高照35度的可能。在这种情况下跑步，流汗流得超级爆炸之外，也会让你根本快晒成人干、快虚脱的状态。那到了晚上啊，你想要到运动场上去运动，到了操场之后，你会发现是满满的人潮。这个时候，你就会有人群恐惧症，甚至是社交障碍吗？还是你觉得跑步这项运动根本就很无聊呢？拜托，你看了我频道这么久，还觉得跑步很无趣吗？那我们就来一场路跑赛吧，只要透过一条心率带跟手机就可以直接控制这台跑步机，可以选一些特定的路线直接在跑步机上执行哦。那我们就来选择台北赶飞机这条路线吧。这条路线啊，总长大概 4.3 公里，爬升是 3.2%。 那我们就开始吧。我们现在已经跑了大约8分钟左右，然后均速大概都是3分50几，接近4分，继续往松山机场前进。哦，这段爬升给我上6%，好陡。已经3公里多，我们快要到松山机场的终点了，最后一小段了，开始冲刺。这边就是华航大楼了，在前面一点，我们往松山机场前进 ，Go Go Go！我们已经快要到松山机场了，右转弯。松山机场。
本影片是由黄鹅 AT100 完美智慧电动跑步机赞助播出。这台跑步机呢，是以轻身用机款的概念来设计它的跑道，宽度有48公分，长度更长达130公分。跑步机占地空间很小，小小的机台却给你大大的跑步空间，时速可以达到每小时16公里，坡度可以达到3-9%，都是同级第一。稳固机台的结构设计，承重可高达100公斤。独家开发的线上马拉松地图 Cloud Run App， 透过这个 App 呢，可以自动控制跑步机做坡度的变化，让跑步呢可以有更多挑战与乐趣。多达30几张路线，包含世界六大马拉松也都有在里面哦，让你在家就能轻松跑遍全世界，还可以线上与跑友竞赛，也可以记录每次训练数据，当然也可以制定你的跑步训练计划。搭配心率感测器之后，可以及时提供你同步跑步机上面的运动数据，让你的运动更数据化，也让你的跑步更有趣。这台黄鹅 AT100 完美智慧电动跑步机能够辅助跑者稳定的配速、间歇训练，甚至是固定的速度等等，也可以自由开菜单。如果有教练开菜单，也可以透过 App 输入训练菜单。它 App 当中的制定模式啊，你也可以设定一个自己的训练课表。举例，我们今天设定了30分钟，在开始跑完30分钟有氧耐力训练之后，你也可以开始大约3趟的这种加速跑。那加速跑跑完啊，最后再来一个5分钟的缓和，也是非常适合你的哦。讲回到 NFC 心率臂带，可以透过 NFC 感应跑步机，让跑步机的数据存到臂带当中，也可以使 App 读取跑步机的数据，自动存取到 App 上面。数据云端化，所有的运动资料都会在 GPT Fit 网站看到详细的运动数据报告。GPT Fit 网站将各装置及健身器材的所有数据做同步整合，最后数据都会同步传送到 GPT Fit 云端运动平台，提供跑者观看自己的数据记录。松山纪念堂，到了，到了，到了。啊，终点，我们到我们的目的地松山机场了。可恶，跑来这里就有一种好像出国的感觉哦。好了，我们回到棚内，抵达终点。今天我们跑了22分46秒。如果你喜欢这台跑步机啊，我会把相关的资讯都放在下方，也会提供我们这台跑步机的折扣码。欸，整体这样跑起来，我觉得在跑步机上的感觉跟实际跑步没有落差到非常大，因为它这个会因为你的路线啊会有上升跟下降，在跑步机上也会有速度跟坡度的变化，我觉得它实际的仿真做的还蛮好的，所以跑起来真的会让你有一种在实际跑的感觉，所以你就可以透过这样的云端竞赛啊，不一定要出门也可以达到跟别人竞赛的效果、哦。而且我觉得重点是蛮推荐的啊，是它不管你有没有用 App 操作，你都可以使用这个心率带暂存你的这个跑步数据，那你之后再同步到手机当中，一样有这笔资料哦。那如果你用手机直接用 App 操控的话，它会直接同步上传到云端，这样就可以把你的跑步记录做一个收藏啦。